在1881中庭和草地举行着夏日婚情嘉年华，可以欣赏到30多个本地创意手工档口和美食摊位。看看有什么好东西吃，有龙虾包、热狗、精致的法式小食，用12小时炆煮的牛虾肉，这一档是无添加饼干和果仁。市面上一般你看到的不同，因为我们不是用木豆炖做的，我们用很多杏仁粉和杏仁片去做，所以更加地香很多。有茶饮，有煎酒和特调鸡尾酒。这杯 Cotton Cloud 用了煎酒、红豆利口酒、苹果汁、柠檬汁和蛋白调配， on top 挤满白土忌廉，再撒上陈醋麻辣花生水，那就是一杯清爽的 summer cocktail 了。用酸种面包发酵的特饮，估不到还有猫山王咖啡。这么漂亮的茶具，有限时优惠。